给贝尔一个惊喜滑溜溜，给长发一个惊喜滑溜溜，给白雪一个惊喜滑溜溜。我在你们的惊喜滑溜溜里都放了一位王子，我再给你们一把狼头，你们就用这个狼头砸，只要你们砸出了你们心目中的王子，你们就要嫁给他。好了，我老王后还有事，我就先退出了。太好了，我贝尔上来打我的惊喜滑溜溜。小朋友们，我最喜欢的可是白马王子，你们一定要发送数字六来为我助力啊！我的惊喜滑溜溜里一定会是我的白马王子。小朋友们，数字六给我点起来，我砸我砸我砸！天哪，小朋友们，你们为什么都不帮助我呀？我怎么砸出了绿巨人呀？我才不要嫁给他呢！现在轮到我糖画公主来打我的惊喜滑溜溜了。小朋友们，我最喜欢的可是那个超级英雄奥特曼哥哥，你们可不可以发送这里的小红心来为我助力，让我打出我的奥特曼哥哥呀？我砸我砸我砸！谢谢谢谢小朋友们的帮忙，真的是我喜欢的奥特曼哥哥。现在轮到我白雪公主来打我的惊喜滑溜溜了。小朋友们，我最喜欢的才是白马王子呢，白马王子也喜欢我，你们可不可以发送这里的红色小能量来送给我呀？只要你们发送多多的红色小能量，红色小能量把光照到我身上，我砸出的一定是会是我的白马王子。白雪白雪，我告诉你，既然我都没有砸出白马王子，你以为我会让你如愿以偿吗？我是不会让你得逞的。现在呢，我就把红色能量给它扔到我的手心里，然后给它扔到大海里去。哈哈，白雪，没有了红色小能量，没有了小朋友们的帮忙，你可以和我一样砸出一个大怪兽了。贝尔姐姐，你为什么总是欺负白雪妹妹呢？白雪妹妹，你不要伤心，也不要难过。长发姐姐现在就帮你点亮这个地方的红色小能量。我用我的头点亮这里的红色能量。我点点点点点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我点的怎么没有用啊？长发妹妹，你不要再点了，你点了根本就不会发光，我也收不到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赶快点亮这里的红色能量送给我好不好？我要开始砸啦！我砸我砸我砸！哇，我成功了！